哎呀，我去！哎呀，看了，哇塞，哇，这个海螺有2斤呢。来，老弟。哎呀，看了，哇，刚出锅了，有点烫。呀，哇塞，这个黑干。来，老弟。哇，看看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这个海螺吃起来就像牛肉的感觉一样，哇，太香了！给我来一碗。